所有升级 iOS 26的人都要收费6米币哈。好久没有讨论度这么高的 WWDC 了，这不热搜都挂上了。以往果子的更新就有点像微信更新一样，每年就动一点点东西，即使你不喜欢，好歹也是这么用下去了。但是今年 WWDC 直接釜底抽薪，全部给我吃液态玻璃，必须用。不习惯，那你习惯习惯。大家觉得这种风格好看吗？直接把我带回最无忧无虑的时代了，说是。工作室小伙伴的共识是，单看某一个部分或者是细节是好看的，但放在整体就显得特别的乱，可读性也非常的差。但又更新了几个设备以后，我发现，好家伙，不对劲。可能很多人对新系统最直接的接触就是 iPhone， 但今年不一样。虽然 iPhone 界面720度大转弯，但我觉得26系列系统是基于大屏设备设计的 ，iPhone 属于是战略牺牲品了。你看控制中心，在 iPhone 上看老觉得模糊效果不够，但在 iPad 上，原来完全体是个渐进的模糊。在 iPhone 上面觉得图标太花了 ，iPad 上面图标天生就大一些，设计里面的精致光影、叠层、玻璃效果才真正被显现出来。在 iPhone 上，这个锁屏时间好家伙，真得收库克6个米币，而 iPad 上你才能注意到它的玻璃质感有多强，甚至锁屏界面自定义这里光线会映射到下面的按钮上。只有在 iPad 上面，你才能找到曾经苹果那种举重若轻的实力。但是发布会上面说，液态玻璃的灵感是 Vision OS， 可是作为一个有 Vision Pro 的人，我可以说完全不是一回事儿。Vision Pro 我也升级了新系统，大家看一下材质、质感跟 iOS 有几分相似呢？只能说这套手法是在给销量麻麻的 Vision Pro 引流，然后顺便给热度越来越低的 WWDC 多搞几条热搜。要我说啊，灵感肯定是来源于鸿蒙。你看这个放大镜眼不眼熟？这个全局光效眼不眼熟？macOS 的菜单也终于沉浸了。众所周知，苹果觉得的好东西就只会给新款用，苹果觉得一般的才会下放。那这次超级大方 ，iPhone 11及以上的机型都能升级。我翻出一台12升级了一下，你看各种折射效果，选项卡里面的小气泡，出乎意料的全能正常使用。虽然有偶尔卡顿，应该也是贝塔1的缘故。去年 iOS 18莫名其妙搞一个图标自定义 ，iOS 26算是解开谜底了。好家伙，就是为了这些花哨的玻璃效果。客观来说，单看很惊艳，这些文件夹更惊艳，简直是个 App 琥珀。最果味的是，如果按规范做图标，苹果就会帮你自动转换成新版的图标。你觉得新的和旧的哪个更好看呢？当然，它不会征求你的意见，强行转换。即使是不看外观，功能上面也是大屏设备的狂欢。iPhone 吃点剩饭就差不多了，骂了这么多年，又洗了这么多年，在大家都逐渐接受了苹果把鼠标设计成圆点，把小窗限制的这么抽象，是真的有所思考的时候 ，iPadOS 26重磅带来三角形的箭头。自由小窗，窗口控制按钮，统一菜单栏。合着前几年就是在耍我们玩呢。总之，等正式版出来 ，iPad 你就放心升级吧。macOS 也吃上好的了，现在实时活动可以互通了，电话也可以互通了。iPhone 本来就没啥靠谱的更新，功能还给掏出来用了。聚焦搜索也是大大增强，现在可以当成半个文字版的 Siri， 比如说发送邮件、创建提醒。都可以很快的搞定。Vision Pro 作为苹果生态里面最大的屏幕，设计好看就不说了，这一次还可以把小组件钉在墙上，永久保留，配合个米家，毛坯变精装了，属于是。如果你的脖子够硬，这几十分钟的增强现实绝对是震撼的。大屏设备这么吃香，是不是果子之后的策略更重视大屏和沉浸式设备的体验了？看来折叠屏是真不远了哦。相比之下，小屏设备 iPhone 这边嘛，其实也是做了一些缝缝补补的。照片 App 不会卡半截了，分成了2栏，搜索栏也挪到了底下，方便使用。虽然没有优化快充，但是现在慢得明明白白了。虽然没有侧滑返回，但是在第一方的页面可以滑动返回了。在把手头所有设备都升级之后，我发现 iPhone 变得更重要了，也不那么重要了。Mac 的启动台突然变得陌生，但是仔细一看，里面还混进了 iPhone 的 App， 点击就可以开屏幕镜像。更别说 Mac、iPad 上面都加入了电话，调用的当然也是 iPhone， 甚至我还在 Apple Watch 上面看到了小火箭的开关。总不能给手表上网吧？一点 iPhone 起飞了。
说白了，你得有个 iPhone， 但你可以不用 iPhone， 它只是一个拥有通信上网能力的终端和入口罢了。怎么越来越有点万物互联的味道了？但是平心而论，虽然现在吐槽满天飞，但这是个开发者版本，其实很多问题都已经能看到苹果的解题思路了。可读性差，苹果估计不会加阴影这么直白，而是用 HDR 显示拉开差距。iPhone 的模糊效果和模糊之后的色彩多半也会继续优化，到时候 iPhone 即使称不上好看吧，起码能用应该是不成问题的。所以这样的结果我是肯定不会满意的。这次的 WWDC 肯定是近几年最重磅的一次，它释放了苹果碾压性的软硬件结合能力。抛开审美层面，实时渲染的液态玻璃效果还真不是换套主题就能实现的。如果我阴谋论一点的话，苹果向来喜欢突然搞些特别难弄的东西出来，让大家疲于跟随。那这一次的液态玻璃效果就是典型的超级难弄，而且弄不好的话就是灾难。如果要我说，别学，千万别学，这是个大坑。国产厂商已经都有了自己的风格，不妨跟随自己的目标继续前进就好。OK， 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啦。如果这一视频还有点意思的话，记得给我点赞、3连关注哦，这对我来说非常重要。那我是千里，咱们下期再见吧，拜拜。